主料：白菜300克，干豆腐丝50克，粉丝25克。辅料：辣椒油、盐、味精、香菜、香菜、白糖、醋、酱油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将粉丝和干豆腐丝用开水焯一下，将白菜洗好后切丝，切好香菜、蒜末，将焯好的粉丝、干豆腐丝与白菜、香菜等配料放一块，加下辣椒油、盐、味精、白糖、酱油、醋等，拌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个人口味，可以酌量多放些醋或者辣椒之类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